纽约市周四暴风雨来袭，一名青少年在中央公园被雷电击中，目前情况稳定。纽约市消防局称，事发于周四下午3点30分左右，地点位于中央公园靠近东100街的路段。据报道，15岁的哈利法当时正与朋友在中央公园东草甸附近享受野餐，其他倚靠在一棵树木下，不幸被雷电击中，并短暂昏迷数分钟。警方称，警员到场后发现哈利法已恢复意识，随即将他紧急送往威尔康奈尔医院。他颈部和腿部受2度烧伤，目前正接受治疗，预计将完全康复。纽约市周四出现暴风雨和雷暴，国家气象局当日发布强烈雷暴警报，市内多个地区受影响，多条街道被淹没，树木倒塌，并造成部分地区停电。纽约市警周五表示，目前未有接获与天气相关的死亡或重大损失报告。据疾病管制与预防中心称，雷击事件极为罕见，每年约有4000万次雷击地面，但击中人的几率不到100万分之一。